冷的时候，夏天，我们的气候就是夏天。那到新竹来，那昨天晚上在这里过夜，现在我倒觉得是冬天。但是我决定了穿这个衣服，就是改变我的心。啊，吃中餐的时候，我心里有点沉重。啊，为什么呢？我看到在这里，我们当中有阿公阿妈。我相信你们昨天早上的时候，可能很早起来出门，是不是？那到这里来，看到外面的跟台北市区不一样嘛。虽然台北也是很漂亮，是不是？但到这里来不一样。吃中餐之后有没有休息？没有，很赶，马上要分组分享。你看这个时候应该要休息，是不是？那大家还是在这里，我佩服你们。所以今天早上我一点点过分了，好像看到我们教会的幸福的样子，要分享。轻松一点，期待上帝透过这一次2010年灵修会，上帝怎样充满我们的心。我们先敞开我们的手册，第三页，这个还没，对啊，没关系，这样啊，第三页。我今天早上分享到第三题，所以第三题到第七题在分享的内容，这个我利用短暂的时间要讲完，让大家整理出来。我相信中下午的时候大家稍微分享过，我要整理。第二题就是灵修时间跟我们的宣教有什么关系，让大家可以思考我的属灵的生活怎样参与我们国内的传福音的工作，我们教会的事工以及海外宣教工作。这个灵修时间跟传福音的工作很密切的关系。第三题就是灵修时间的目的嘛。我不晓得我们中文有没有翻成托马斯·阿肯皮斯他所写的，陈牧师托马斯·阿肯皮斯所写的Imitation of Christ， 我们有没有换成中文的？效法基督，这个是古典的，很久以前写的，托马斯·阿肯皮斯所写的效法耶稣也效法基督的这本书的作者特别强调读经默想灵修是什么呢？进入与主耶稣基督亲密的朋友关系，进入与主耶稣基督建立亲密的朋友关系。我让我跟大家分享会幕的基本的概念，为耶和华上帝建立会幕，透过祭司们代替整个以色列百姓进到会幕里，为的是在那里与上帝相会，上帝才能够得到时间空间跟自己的百姓沟通，这是基本的概念。所以读经默想灵修的目的是在日常生活里头，在我们的心里预备一个空间，建立祭坛。哪一个祭坛？圣所。上帝看到我们心里预备我们的时间，弄出最宝贵的时间，已经找到了旷野，就是为的是跟上帝沟通。上帝马上认为，哦，我的弟兄姐妹牧师长老执事的心灵已经预备好了，建立一个祭坛，在那里与上帝相会。那这样的话，上帝接着他自己的话语跟我们沟通。所以灵修默想是日常生活里所发生的事，不是很特别的事，但是奇妙的是上帝接着他自己的话语改变我们的生命。福音、天国、耶稣基督、圣灵是火将你在我们身上，借着他自己的话语使我们心里火热起来。所以灵修默想有一些人来讲重担，这个不是重担，不是义务性的，
应该是正确的话，应该是心里渴慕，我们的心里所愿意的。转到第四个阶段，错误的观念，我在这里要提出几个。我们我现在教会里头一些信徒觉得这个灵修是跟我们毫无关系，所以我要整理。特别台湾是东方的哲学是从哪里来的？中国文化里头，加上我们的台湾民间宗教信仰是长近3000多年的历史了，所以我们很多的时候分不出哪一个是我们的信仰的立场，哪一个是我们的文化，是不是？很多的时候宗教文化变成好像是我们的文化的样子，为什么呢？因为长久的历史。所以我们基督教的默想跟东方宗教信仰的差异在哪里？今天早上跟大家分享的东方的信仰宗教是读经默想是不是读经，他们的默想是冥想，就是教我们道空。比如说道教、孔子教都有，均有一个像老庄的思想。老庄的思想是什么？无为而治，无为而治，教我们脱离我们的个性，连个人的个性哦，脱离我们的人格，教我们脱离属世的世界，这个是冥想，所以基本上是道空。基督教的默想也是道空，没有错。上帝因为跟随耶稣基督的缘故，将我们所看重的东西放下，你放不下，跟不上上帝的。是不是我们无法成为跟随耶稣基督脚中的门徒？所以基本上我们也需要道空，但道空有目的。这就是东方热闹的宗教信仰跟我们的默想完全不一样的地方。我们道空有目的，哪一个？要充满。道空是为要什么？充满我们。我把我们的自己欲念势必全部放下，为的是什么？上帝借着他自己的话语充满我们的。我们通常很多人，很多的基督徒很渴慕被圣灵充满。我常常说，被圣灵充满的意思是什么？圣灵充满的意思说，耶稣充满。耶稣充满就是福音充满，福音充满就是天国充满。因为圣灵这个圣经里头给我们介绍三个功能：第一个，旧约时代的时候神的灵；使徒行传的时候耶稣的灵。保罗书信、牧会书信里头，圣灵是哪一个灵？约翰福音也是一样，这样说嘛。真理的灵，真理的灵。所以今天我们针对圣灵的工作，需要一个归正。